守信徒，哎，我不是来聊天的，我是来杀人的。 一死，那就放手一搏。如果我能用十二根灵魂柱开启封印大阵，你们马上撤离广场逃命。全包围，全部撤回广场。是。 那你们就跑快点，我要追上你们了，啊！ 威！ 医生！听的听不到。 外面发生了何事？为什么会有冥魔器出现？新意来袭，齐烈本想用十二根灵纹柱结阵对敌，却不巧灵纹堂下是一条幽冥通道，通道打开，冥魔器和无数的幽冥邪兽上冲。什么？这灵纹堂下是幽冥通道？嗯。啊！原来这十二根灵纹柱是为了封印这幽冥通道。啊、弟子们如何了？我已让手下组织撤离，并将禁魔丹分派下去。 有了这些禁魔蓝草提炼的禁魔丹，可保弟子们暂时无忧。哦，可是七绝宗距离死海甚远，既无营寨驻守，又无禁魔蓝草相助，这禁魔丹数量有限，只怕不出几日，这方圆千里将北禁被冥魔气浸染，到时邪族大举入侵，五大宗门、玄天盟、八极圣殿，此番劫难皆因你们而起。如果狼邪侥幸不死，定与你们势不两立。 秦烈又是秦烈，好端端的拔什么灵纹柱啊？都怪他！秦烈何在？灵文堂大乱，秦烈和宋圣宇、凌雨师坠落幽冥通道，不知所踪。哎，十二根灵纹柱啊，开宗立派至今，也没有秦烈一人能够全部领悟。倘若他就此丧命，丧命又能如何呀？祸事都由他引起的，他就是死一万次，也难洗我、啊、心头之愤。够了！秦烈所做一切都是为了宗门。 难怪七百年前尊者放话，不准任何势力染指七绝宗。原来是那位尊者知道这灵文堂下镇压着幽冥通道。我怎么早没想到此劫？宗师想到了，谁会相信？为今之计，是避，还是战？可这要听宗主命令才行。秦烈，或是真由秦烈而起，他还有脸做宗主吗？请宗主发号施令。莫长老。 和冯统领的，是魏腾。 不必了，他已经尸骨无存，五大宗门的人也都被明魔体浸染，自身难保。 宋思源，我要见宋盟主。思源，再去请。是。算了吧，什么圣主？缩头乌龟，怕是夹着尾巴吓跑了吧？ 哎呀，来了来了来了！我谢毅来晚了，诸位久等了，不好意思不好意思，呃，对不住对不住。谢圣主，不,啊、不是我宋羽推卸责任，此事我已经向英宗主解释过了，之前发生的一切我一概不知情，但是我们并没有推卸责任。如今，哎，谢毅知错，哎呀，知错了。圣主何等身份，请起，快请起，戴、哎、罪之身岂不得？ 此事都因我鲁莽好战酿成大错，至今悔恨莫及。今特此前来领罪，望宋公主责罚。呃，当然，以后这八极圣殿就归宋公主了。都说谢毅是个疯子，你是哪里疯了、啊？嗯、你这么一跪，还能拿你怎么样？杨雪。 呃，悔恨、哎、莫及，痛杀我心呐、啊！痛杀我心，任凭宋盟主处置。七百年前，尊者放话，不能动弃剧宗。原来是因这灵文堂下面的幽冥通道。相信这十二根灵文柱也是尊者安排的，意图封住通道。我宋宇也无法得知他当时为什么不告知真相，终至今日之祸。 今番起因，是我与谢圣主教导无方，竟不知五大宗门兴兵起攻，真不知道。推得倒是干净啊！狼邪，幽冥通道既开，便不只是我弃剧宗之难，更是整个赤蓝大陆之难。我们不如暂且平息干戈，共御外敌。对，英宗主，不。 现任宗主仍是秦烈，不过秦宗主不幸跌入幽冥地底，此时还是生死未卜啊！英宗主，在我宋宇心中只有一个英宗主，呃，我谢意也只认一个英宗主。嘿，不可，不可呀！英宗主，谢圣主他啊，既往不咎，请起，请起。哎呦！ 英宗主这胸襟，简直是明月入海，海纳百川，令谢意佩服得五体投地。哪里哪里，英宗主，如今幽冥通道大开，不说邪族或将空拳而出，眼下最大的危机就是明魔旗蔓延，英宗主可有良好应对之策？ 是净魔丹，将之炼化，吸入神庭，便可暂时抵抗冥魔气。接下来还要仰仗各位，将这禁魔兰草遍植于焰火山四方各处，也好隔绝冥魔气外泄。还有随着冥魔气冲出的冥兽，也要尽快除去。英宗主好生周到。眼下情势危急，幽冥界角魔族大军随时会进攻。我玄天盟与八极圣殿。 并倾力抵抗，护大家周全。只是宗盟主，你是想问我戚剧宗有何法宝能帮得上忙吧？当然有，那墨海大师就是最大的法宝。不过，他的夫人刚刚被你们杀了，是谁杀的？此事暂不追究，宗主，我说过暂不追究。 宋盟主，不知宋圣女何故又出现在我气剧宗，便和秦烈一同跌下了幽冥地底。宋盟主，打算如何营救？我？ 行令！行令！都出来吧。 尽实力！ 玄天盟的荣耀，为了保卫赤蓝大陆。不。那你为何而战？为了公武烈。好厉害的武器，竟然能和神兽一样，不是死神。 谢谢你的静默丹，你自己呢？我是通幽镜，不用你管。你看见雨师了吗？我和他失散了。没看见。你受伤了？没事。藏起来干嘛？圣女就不能受伤了？如今我们落难至此，上面又不知是什么情况，圣女的架子就别端着了。 雨诗，雨诗，秦秦烈，我在这儿，雨诗。